好，第一个例子啊，因为受到大家瞩目，台湾的人啊，因为我他是哪里人，说是台湾人领了大陆的定居证，因为在大陆教书，哦，所以呢，台湾就取消他在台湾的身份了啦，哦，那梁文杰说，未来如果还有，我们就会陆续公布哦。那至于什么欧阳娜娜啦、旺中啊，还在查处啊，到底怎么样在查啊？那他这个台湾人叫做张立奇，是在福建的台湾籍的老师，在福建教书啊。那在福建教书他去年很高调的领了大陆的定居证，他说他期盼10几年，希望能够领个定居证，因为他在大陆教书啊。但是呢，他领了大陆定居证以后，他的台湾身份就被注销了啊。他在福建的华侨大学从事研究工作。他的这个微信公众号叫做两岸同舟。他在厦门落户，他跟他朋友合作成立2家公司，所以他在厦门取得了定居证，能够在厦门定居啊。那陆委会宣布说废止他的台湾身份啊。那陆委会是4月才发布最新的解释令就根据什么什么什么所以呢，像这种情况呢，就是这个包括持有中共居民身份证及定居证的都要这个有新的解释、新的处分那张立奇回应说：“好吧，你剥夺了，所以大陆比台湾更民主。我说大陆我有台湾身份证，也没有剥夺大陆居住证啊。我有大陆证，你就剥夺我台湾的身份证啊。所以呢，比起来，在这方面，大陆比台湾更民主好吧，那么到底怎么回事？我们看一下。”民进党你当台湾人是塑胶做的吗？很好欺负吗？拍影片呛声赖政府，他是首位在福建定居的台胞台籍教师张立奇，却被陆委会开闸了。已经废止张立奇的台湾身份那未来他如果要来台湾，必须要依照两岸条例相关规定申请入境许可，是非法行政滥权，走向威权戒严的绿色恐怖。大陆真的是比台湾更民主。发布4分钟的影片，高声反击，因为张立奇创下首例被除籍，想回台湾还得申请同意才能入境。原来他在福建华侨大学从事研究工作，并创立两岸同舟微信公众号。2022年落户厦门，与友人合作成立2家公司，与传媒设计有关系，并在2024年1月1号在厦门取得定居证。争论什么是卖台行为，馆长陈之汉要到大陆当和平大使，并开直播第一步晒出台胞证，大字写上海我来了。我觉得中国不是不能批评，我也批评了那么久，但是我都没去看过啊。我的批评是因为谁给我的料？民进党民进党都跟我讲他们多可怕。我们还是祝他一路顺风这句祝福乍听下有弦外之音。好，那么这个张立奇说他是出生在台湾的本省人那全家都生活在台中乡下的闽南客家人所以呢，他就说呢，他说两岸融合发展是时代的趋势大陆真的是比台湾更民主。我看你民主怎么定义了那至少不会看到他的讲话是不会残害、惩罚自己人，尤其是像我这样的本省人他用他的省级正确你们把他给取消了来，你认识他是吧？对，你怎么认识他？他是我以前在北大的学长，那我是法学院，他是国际关系学院我先讲一下，现在大陆给予台湾人的4种证件你至少可以取得4种证件，不包含驾照的话是台胞证、居住证、定居证跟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身份证，有4个证件现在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已经把台胞证定调为旅行证件，过去它是一个我们在大陆的一个身份辨识的证件，它把它定调为旅行证件。居住证是在2018年时候推行的，当时用18码给予台湾人一样等同于大陆的18码。那这件事情呢，也让台湾之前89那一波一直说你有18码身份证，你就等于领了这个身份证号。他那个18码是方便你订票啊，什么高铁票之类的。有台胞证不行是吧？有台胞证，因为台胞证的那个8码，对，所以不能去开户什么。原则上这样，因为在订票也不方便。2016年之后，大陆基本上他们自己在推行2代身份证，他们自己2代身份证其实就可以有很多的网络上面的系统去做订票，包含你像银行贷款都有一个18码的栏位，但台湾人要去使用这个过去旧的8码，找不到那个栏位 ，key 进去的话，它数字不一样，它就不予受理，所以呢，他才在很多的台商台生的推波助澜之下，才推了台湾的居民居住证。好。
申请条件是你必须在地的就学、就业等等，必须要。刚刚讲说台胞台生，因为不方便，所以去跟他讲说你应该开放给我。对，应该要弄一个新的证件。因为他这样订票啊什么的，方便。起码高铁票我可以订嘛。没错，没错，不用现场去排队。对，那当时呢，其实18码身份证这个居住证推行以后，大家发现不是那么好用。因为它其实还是顶多最实际的是，当我们要去住饭店的时候，大陆的饭店有分内宾跟外宾。过去你拿台胞证的时候，你只能住外宾的，那相对价格比较贵。那如果你有居住证的话，是用内宾。但是发现这个台湾居民居住证不好用，当然申请条件还有一个，必须居住满半年，183天之后才推了所谓的定居证，台湾居民定居证。定居证其实它是过去结合大陆所谓户口制度的一个产物。过去我们都知道它有落户，有所谓的落户这个制度这个说法，它也给台湾人有这个所谓的定居，尽量等同于公民待遇。因为我们以前台胞的身份叫超国民待遇，之后变齐国民待遇，现在是远不如国民待遇，这个是他们现在的讲法。所以呢，定居证它取得条件又比居住证更困难。比如说，它有一个条件叫在台湾你必须是孤身一人，或者是你有结婚小孩在大陆，而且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籍，所以它其实取得条件相对比较困难。当然，最后一个是特殊人才引进，也可以申请定居证。所以定居证的取得并没有像我们想象中的那么容易。当然，现在我认为陆委会扩大解释的原因，是因为第一个，溯及既往，它取得的时间跟它公布的办法其实有时差；第二个，只有福建这个地方是取得定居证以后，再当然容易取得中华人民共和国身份证，只有在这个地点，因为它就是融合发展，对一个示范区。当时王沪宁推示范区就是这么做的。但是在福建以外的，其实没有太多的台湾学生或台湾人会去拿定居证。大家都当然，你可以去想象得到，他未来一定要是申请中华人民共和国身份证。但是当他还没有申请的时候，我认为这就是扩大解释。至于张立奇，过去我们在台生圈，其实他跟另外一位王玉庆两个人是非常有名的，因为在不同的场合里面，他们反复的强调说他们想加入共产党籍，这个是明确的。那我们也在很多次的研讨会的场合，我跟他有。不只是激烈的辩论啊，当然也包含吵架，因为大家意识形态不一样。但是我必须讲的是，无论是张立奇还是王玉庆，王玉庆之前比较有名的事件是，他是第一个被陆委会开罚50万的，因为言论。所以这两个人本来在台生圈就非常有名，是属于想要加入共产党那一派的台湾人。他们其实想的是跟卢立安一样，希望走卢立安的路线。好。那我觉得，虽然我跟他意识形态完全不一样，而且我也多次的跟他辩论，但是我认为，如果以现在陆委会扩大解释来看的话，他确实还没有取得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身份证的情况下，就不应在这个时候用溯及既往的方式去承办他，这是我觉得我不能同意的，所以我两边都不同意。我不同意张立奇的意识形态跟他的论点，我也不同意陆委会今天对于他这样子，直接剥夺他台湾的身份，这两个我都不同意。然后你。我觉得一样的重点就是说我们现在跟中国大陆，你到底要用什么样的一个方式来面对？那我觉得陆委会应该要讲清楚、说明白。我现在所看到，我们针对所谓中国大陆的这些问题，我个人认为是源自于所谓的共谍案。所以我倒觉得就是说，你总统府你真的要把共谍案讲清楚。比如说，好，这是内政部警政署的打诈仪表板。我们你光昨天一天，台湾被骗了4亿啊。那因应了这些问题，它里面有很多案例，它也有讲说怎么样，然后怎么样被骗，怎么样不要。然后我过去讲，我现在看到政府在针对所谓的这个中国大陆的作为，就好像我看到我们金管会就是说，诈骗实在太多了，那这样好了，你们每天只能转2万块。那这种解释就让民众看不懂你到底在管什么。那我觉得现在的问题是，你一边放中国大陆的这样子的一个部分，不管是直航也好，通商这些东西都一样。你一边放人进来，然后你一方面又在那边讲说你们两边不能够太密切，你们两边又不能怎么样。你今天如果要做，我觉得你就全部统一标准。你告诉大家怎么样就会剥夺身份，怎么样会被罚钱，怎么样不行，怎么样做什么样的一个事情会发生什么样的事件。我觉得政府你要把所有的 boundary 跟民众讲好，所以所有现在民众都无所适从啊。你现在讲说什么拿了证件，然后这样的一个部分，那现在开始就一大堆人就说，那大家就开始自我设限。那其实坦白讲，两岸过去很多沟通管道是靠学界啊。现在学界也完全自我设限，去都不敢去了。那两岸要沟通些什么？两岸如果不沟通，那我想问，那请问两岸直航些什么？你一天到晚在干掉说路边上有很多人在那边拍照，在那边直播，说这样违反国家安全。我跟你讲，现在中国大陆有多少飞机飞松安机场跟桃园机场了？你告诉我，
那如果他们真的上面飞机都有所谓的这些摄影系统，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不是弄更多？所以你政府到底在管什么？我实在看不懂。那你要管你就一致，你不要拿这些东西，一方面又放人家进来，然后一方面又拿人家做文章，我觉得这真的莫名其妙。来，伟山。我们还是恭喜张立奇先生可以做一个堂堂重正的中国人啦，因为毕竟这是他一直以来的期盼。他在2013年就已经到了北京去那边就学，那后来也是每一年都申请加入这个共产党。那当然他后来也很顺利的拿到了这个定居证。那当然其实他很明显看起来他就是这个中国所谓这个族群融合的这样的一个统战的工具。他今天会那么生气在批评台湾，他不是很开心做个中国人，他为什么批评？因为他这样子的一个统战工具，从此之后他没有办法游移于两岸之间，因为他已经被取消了台湾人的身份，从此他就会被中国抛弃，他恐怕再也没有办法在两岸之间跳来跳去取得红利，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他今天气到跳脚的原因。休息一下再回来。他很少。好吧，卓荣泰说哦，因为地方他们有很多县市长去行政院陈情啊，去抗议啊，按照立法院去啊。那卓荣泰说，我们怎么可能宰割地方呢？我们都没有无力自保了，我们都被删了，而且我们还向台电借电费，我们没有电了，我们跟台电借啊，借电费啊，等等。他应该跟明星蛋糕借蛋糕的啊，因为他们说那个周年庆只能点杯子蛋糕嘛。另外呢，他说呢，这个没有宰割地方，蒋万安就酸说。你没有宰割，没有宰制，只有宰狗哦！你们这个居然可以有狗哦，然后呢还要去跟台电借电啊、哦？那另外呢，现在卓荣泰提出追加预算嘛，所以呢，你到底立法院通不通过追加预算呢？对不对？你现在说我砍地方补助600多亿，你要追加预算呢？哦，所以呢就变成罢免的陷阱题了。哦，我如果不给你追加，你就说你看地方都是他们害你的嘛。哦，那当然，国民党地方也不太敢啊。如果你民进党的个性毅力就是说，你们地方的社会福利啊什么之类的、啊，都是行政院砍你们的，那行政一定会倒打，是因为蓝绿删你们的，就吵架嘛，哦，就变成这样哦。但是呢，国民党比较怕吵架，民进党是不怕吵架的。那现在呢，中正路本来内政部是要改名吗？大概闹太大了，所以呢，卓荣泰说，哎，算了，现在别吵改名事情了。也是啊，你现在没钱改什么名呢？改名。他们就讲说，不是说只是改身份证、路标什么，这个改要花很多钱的、啊，这钱到哪里来？谁会赚这个钱啊、哦？那内政部说呢，按照卓荣泰指示，议题到此为止，不再扯改名了。原来不是只要改中正路啊，经国路也要改啊，哦，将来搞不好中山路也给你改啊，哦，搞不好重庆南路啊，什么武汉路啊、武汉街都给你改啊。哦，北屏东，那所以那个就是花蛮多的钱的，很麻烦的。你的什么身份证啊、户籍誊本啊、所得的那个什么土地权状啊，还有一大堆东西哈、GPS 啊都要跟着改哈。卢秀燕就说：“哎呀，政府知错能改是好事了啊。”卢秀燕的这个说好事哦。那苏俊斌说喊停是好事哦，怎么会有部会首长？消化在社会没共识的议题，你要做一个市政，总大家有一个共识，大家都觉得应该干，你再去干嘛？有的人觉得该干，人觉得不该干，这么争议去搞这东西呢？朱立伦说刘世芳是穷极无聊，应该道歉啊、哦。那中国时报社论也说刘世芳不务正业，内政部成了一个四不像啊、哦。然后呢，联合报社论也是说呢，转型正义不是给民进党吃就吃到饱，什么都可以啊、哦，这样的招待券啊、哦，我们看一下。必须要强力的反击，就是中央宰割地方，我们自己都无力自保，何来宰割？行政院长卓荣泰说的是，前一天台北上蒋万安带队和蓝营县市长一起到行政院提出诉愿，不满行政院统删地方约27%的一般性补助款。蒋万安拒绝中央宰割地方，但卓荣泰说，中央连电费都得向台电借。我们从4月份开始，行政院已经没有业务费向台电缴纳电费了。所以，我们这个现在的开的灯是向台电借的。是啊，中央没有宰制，只有宰狗。中央说没钱付电费，却有钱改路名。市长话说得很酸，讽刺用公务车接送爱犬美容的前监察院秘书长李俊毅。中央地方为了一般性补助款杠上，现在还传出当初主计总处曾提3方案给行政院，包括删债息、地方补助款跟债息各删一半，但最后卓荣泰选择砍地方一般补助款。聪明是一种天赋，善良是一种选择。蒋万安炮火猛烈对准中央和民进党。
来，洪泰兄，你以前财政委员会，这到底怎么回事？你到底怎么样？对地方到底有没有宰割？其实这个总共的预算，通常在立法院啊，我想从你当立委的之前就开始这样子，最后我们要要举例1%啊，1%或3多少%，这个金额就金额定下来了，就是政党协商好的，然后交给主计处就回去作业了啊。那主计处就是按照比例啊这样子，各种都扣一扣哈。那我是觉得这次主计处好像在这一方面是不愿意这样做啊，但所以说才搞出来这样的纷争。事实上，是行政院跟立法院在这个事情上啊，都可以用协调的方式就处理完了哈。我想以前不管是国民党执政、民进党执政，这种事情每年审预算的，每年都在发生啊。就是今年年初审的这个预算，今年的预算不是第一次啊，都是惯例哈。以前那个像国民党执政的时候，那个柯建铭提啊，我们统删多少钱呢？啊，这个很多的预算，大家觉得有的东西好也不是那么愿意删，但是每年都要删一点嘛，哈，要删一点，最后做法大概都是如此。那今年为什么会这样做？我是觉得也很奇怪了。其实我倒是呼吁啊，这个行政院跟立法院大家冷静下来，一定有解决的方法哈。这是第一件事哈。第二件事，我是觉得这个地方补助款呢，主要有分2大部分，一个就是我统收，我的税统收，然后统一分配啊。我最常讲的一个例子啊，就是价值型营业税那个5%，5%啊，以前都是地方收，然后我地方留下来多少，然后另外再缴给国库再怎么来用啊。后来呢，这个大家觉得很麻烦，有的我公司设在公司设在台北，我的工厂呢在高雄就在抱怨了。污染都是污染我这里，那个税是你台北收，这样举例中油台电很多大部分都这样如此，所以后来这个中油就把他的公司登记在高雄，那这个还是很麻烦，所以后来大家就这个是在刚好是国民党民进党执政交接的那个时候，大家好，这个就变成国税好了，国税大家统一来发，对不对哈？那这个发，你没有理由说我统删的时候把它扣掉，这个不太好。还有一种，这地方补助是我部会专案的补助啊，我要补助学校这个老旧的房子要改建，这个时候我适度的是可以删一点，但是我就是法定大家讲好了，这是由政府，我们举例我们中所税。营利事业所得税，那地方当然有权利要分嘛，所以就是讲我干脆我就中央统一收，然后再按照比例分给大家。这也就是为什么我的财政收支划分法很多，不是只有国民党执政的时候，在陈水扁执政的时候就想要动的，但这个手术动起来很麻烦，也每一个县市有不同的意见，有的时候我要按照土地，我花莲我南投我土地大。有的按人口，有的按照人口，有的按照污染什么被污染的程度等等，不一而定了。所以说很多都是由统收，我再来统支，这也是财政收支划分一直吵不定的一个地方。但我觉得现在国事如麻太多事。洪庭讲说，昨天一天是被骗了4亿是吧？4亿，有太多事要做了。我是觉得。行政院、立法院所有的政党，大家真的坐下来，大家好好谈，人民心里到底要的是什么？来，蔡薇，我自己是觉得啦，你行政院不遵节开支、不省钱，然后现在又要跟人民要更多的钱，这到底是什么？怎么回事？非常荒谬！这完全就是在情勒人民、情勒地方。因为当初立法院是通删，目的是希望你行政院要遵节开支啊，是要省钱啊。你自己去好好想一想，你哪边用多了不必要的，你自己去节省，那是法定，你给地方的补助是法定补助，那是不能删的。结果你现在行政院不去遵节开支，不从可能滥用公务车的这一些
去省钱，然后去砍地方的这一些法定的补助款，因为这些法定的补助款都是专款专用，它会实质影响到很多的社福，包含像是什么消防车的汰换，还有消防设备的汰换，以及清寒的营养午餐、清寒的补助，甚至是国中、国小、高中的冷气修缮费，都是人民他会在第一线感受到的。所以在地方补助这件事情，它实质完全受到影响，那他就会认为说，地方他一定要吃下去啊，我一定可能会拿2倍金，又或者是说我一定会去同意你的这个追加预算。但是我认为他这个追加预算完全不合理，我认为不应该答应，因为这完全就是在情勒人民。最后我要提到的，因为你从中正路这件事情，你就可以看得出来，他们完全就是在舆论操作啊。中正路就有钱改，然后给地方的补助款就没有钱。中正路是有立即必要改名吗？完全不是嘛。所以我觉得就被人看破手脚啊。我觉得民进党一直在做偷换概念，还有呢，在这个做很多的话术。比方说，我们会看到这个民进党的党团的干事长吴思瑶，他今天呢又跑出来，然后呢拿了一个手板，就说哦，这个蓝白呢又不好好审预算，然后说呢他们提了福国利民的法案，结果呢又没办法审。但是这些根本都是话术，因为我们看到是民进党都在搞政治。比方说，国民党提了一个军人加薪法案，那么我们民众党虽然没有办法完全认同，但我们认为说军人的确，他的待遇必须要提升，所以我们提出了自己的版本。那这个难道不叫福国利民吗？难道国安政策不重要吗？又比如说呢，那天在这个财政委员会的时候，其实民众党也提了一个版本，就是其实行政院呢是违法滥权的，竟然跑去删掉这个地方的补助款，这完全就是错误的一个方法。所以呢，我们就提案要求行政院必须要把这些法定的预算如实来编列给地方。结果呢，我们看吴秉叡在干嘛？大闹主席台，然后让整个立法院没有办法开会，在财委会这边大搞杯葛。所以我们看到种种一切，都看到呢，民进党嘴巴上说顾民生，结果实际上都在顾他们的政治。又比方说，我们刚刚提到的像梁文杰好了，梁文杰大家还记得吗？那个时候呢，提出来一个说限期未缴交户籍证明，他们呢说要把这些人驱逐出台湾，结果现在又多了一个什么定居证，连定居证如果没有办法把它缴出来的话呢，也要把人家驱逐出台湾，也要把人家除籍。所以你的标准到底是什么？不教而杀，谓之虐。所以我们的政府到底在干嘛？都在搞政治，而且在搞人民之间的对立。但是反观沈伯洋呢？沈伯洋的爸爸可以在中国这边呢做这些经贸交流然后呢来帮中国赚钱。梁文杰的说法是说，他们开这个公司是在帮中国赚钱，所以呢，如果说被制裁的话，损失的人不是沈伯洋的爸爸，是这个中国。你自己可以这样讲话，你两套标准，我们看不清楚民进党的标准到底是什么。休息一下再回来。好，韩国瑜呼吁了哈，说民进党不要再搞大罢免了哈，台湾现在已经够乱了，乱上加乱，国际也乱，台湾也乱，还会乱上加乱啊。那现在呢，这个要罢免民进党增加4件案子不送了。包括要罢免蔡其昌、何新纯、苏巧慧、吴其明，这个罢免团队宣布不送件。另外呢，陈莹、吴丽华截止日前也没有送件，就是大概二阶的联署不够了哈。那另外呢，吴思瑶、吴佩益、张宏禄、王定宇、林俊宪、黄捷、许志杰、李坤城、李俊毅还没有截止了所以呢，6件已经不送件了。9件没截止，但是目前为止还是0了哈，就是国民党罢免党1件都没有这个达标哈。那赖以任，你们前2天去申请暂时处分被驳回了哈，那你说尊重法院裁定，到底是申请什么暂时处分？很多人搞不太清楚了哈。那说罢免吴思瑶2届门槛已经达标了，说你们说是要不眠不休照册拼送件如果送件大概是1件其他我看都挂零了，都挂零了能不能破蛋就靠你这一件那到底怎么回事？是不是我们先看一下，然后再听你发言。来，洪孟凯每一次质询，我都很认真听。我从读了高中以后，老师上课讲什么，我从来不听。结果当了立法院长，每个委员质询，我都必须认真听。帮忙卖南瓜变反罢免助讲，立法院长韩国瑜首次在主场对民进党撂重话。当前台湾的困局非常的严重，包括大罢免，很多台湾民众喘不过气来，也呼吁
我们民进党当局能够悬崖勒马。抗霸4本柱展现领袖魅力，党主席朱立伦也南下新竹顾小鸡，但眼前的大罢免，蓝营恐怕只剩防守，因为罢绿委2阶15案有6案确定不送件，剩下的9案最后倒数阶段也几乎无望。我们很遵守看的法条说，要21号1年开始才能开始罢免，那民进党或是罢团他罢免国民党，他们就在之前就已经开始弄了。比如去年的8月、10月，那这样难道就没有违法吗？连最受关注的北市罢免双吴7号也是送件最后期限，罢免吴沛忆份数不够，坚持送件；罢免吴思瑶不止没有领衔人，暂时处分申请也被法院驳回。代理人发动的这个罢免，从头到尾就是为了来冲自己的声量，为自己未来的参选来铺路。昨天他所提起的行政诉讼，也被台北高等行政法院来予以驳回，一再的误解法令。罢绿持续挂蛋，罢免最后投票恐怕只剩罢蓝不罢绿。那以任因为昨天我看了张世刚说他签了将近5000份，4000多，然后今天林杏儿说他签了5000多，最后要交给你们对。那汪志斌之前我看大概2、3千吧，对那所以那边议员基本上还算蛮努力，但你们够不够啊？我们今天其实昨天晚上我们12点，明天截止是吧？其实到了明天中午以前。对，明天中午前，所以其实我们还是陆陆续续在收昨天晚上12点的时候，我们最后清点的时候，距离26717的法定门槛还差一点点。那今天早上我刚好在受访的时候，杏儿就刚好来到我总部，那我刚好受访到一半，他就进来，刚好他捧了那2000多。那在中午的时候，我们在清点过后，确实已经达到原来是3000嘛，现在再加2000多，所以总共5000多。那思刚上一次也是他先给我3000多，再补了1000多，所以其实还包含了汪姐。他其实之前也给2000多，我相信他今天还会再给我。他说他手上还有，还在努力，还在努力。其实这2天最重要的已经不是街头的联署，而是要把散在北投跟士林各地的联署书赶快像用渔网的方式把它捞回来。因为有的里长也有有的地方头人也有，有的市议员也有，所以呢，其实最重要的是把这些联署赶快收回来。那你们还要造册？还要造册，现在正在造册。其实从昨天晚上我们就已经在造册了。那造册其实要花费大量的人力所以这个部分会花比较多时间。另外，我还是要回应一下吴思瑶说的啦。当法律的解释对民进党有利的时候，他就说你们都是法盲，你们都不遵守法律。当这个法律的解释对民进党不利的时候，就例如去年的国会改革无法、宪法、诉讼法、财划法跟选罢法的时候，要的是什么？复议。要的是什么？要的是宪法解释。对你不利的，你就寻管道去寻求救济。为什么作为人民、作为公民团体，我不能采取我的救济手段？当然可以。所以讲回来，诉讼的部分，选罢法第76条第8项讲的是，被捕领衔人如果要递补为领衔人，1/2提议人同意。我们的主张是，这个叫做领衔人下车条款，不能解释为被捕领衔人上车条款。也就是说，1/2提议人同意，领衔人才可以不干，而不是被捕要上去，然后要1/2同意，这完全不同的概念。这第一个，第二个，80条第3项限定领衔人唯一作为联署书的送件人。吴丽华案怎么没有的？领衔人被羁押了嘛？没有领衔人，他也没有办法去启动所谓像我们这样鲑鱼计划。我就问的是，领衔人如果这么重要，我用一个相对极端的例子，领衔人跟被捕领衔人2个人开车出去要联署，2个人一起意外没了，这个罢免案不就结束了吗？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法律设计？所以当然法律的设计，我是公民，我认为在实务的操作上面，选罢法有问题，当然就可以提出反应，我可以寻求我的救济手段，这本来就是我们的权利。再来，什么叫做法律不容质疑？你们民进党质疑过多少次在野党修的法律？过去1整年，每一条法律你们看不顺眼，你们就骂，你们就批评。我寻求管道救济，没有什么不可以。最后我要讲的是驳回的理由。第一个，他认为人、对象跟时机这3个法官都认为不对，他们的理由跟中选会提出的主张一模一样。第一个，他认为应该是由詹嘉文作为申请人，他们认为相对人不是中选会，是台北市选会，他不认为中选会是主管机关。最后，他认为是你还没有送件，还没有送件就没有被拒，没有被拒就没有行政处分，要等到有明确的行政处分之后再提起救济，这个是法院的理由。当然，在这一次的裁定里面，法官其实我觉得他的写法对我们非常的友善，因为就纯粹的从法律面去论，还有他没有反驳我们的主张。
不管对76条之8还是对80条之3，我们的主张他都没有反对。那一天开庭的时候，法官也问一个问题：为什么1阶、2阶、3阶这个领衔人如影随形，为什么非得他不可？中选会的代表怎么回答？双手一摊，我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这就是中选会当天的反应。不过法官虽然对你们友善，但是也没接受啊，所以你们搞了半天还是没接受啊。是，好吧。现在假定说你晚上整理完了，那个联署人数也过了2阶的门槛了。张克进他要如果按照现在规定，他要去送件嘛？那到底他现在哪里？他肯不肯送件？他不肯，他肯不肯写委托书？其实过去我们不管是第一次送件还有补件，都是由我拿着他的委任状去送件的，所以其实本人不需要到场，这是确定的。只要我凭他的身份证，还有盖他印章的委任状就可以。今天已经是送件的前一天了，我相信节目播出的时候是晚上。我当然还是期盼啊，就是说，张教授至少让我去拿到你的委任状啊，那这样的话，在明天的时候，我们有机会可以把这个承载了将近3万的民意的这个联署书送到台北市选委会。对啊，就是说他现在有2个案子，一个就是说张克进愿意出来做送件人了，是。好，第二个就是说法院同意你换领衔人，对，被把被捕换啊。那我也认为你那个法律会反复再看啊，我认为他们那个中选会解释不对的，哦，就是说什么只能一次，那连那个联署都可以一直补，都可以补件，怎么1次呢？对不对？当然不止1次，他不止说换领衔人只有1次嘛，你不能天天那么换领衔人嘛，对不对？你现在，而且事实上中选会更没有想到领衔人会不干，那领衔人怎么会不干呢？你现在动员搞了几千几万人来联署，你说你不干，你要不要做人啊？你要不要做人？你以后怎么在这个社会上混？你这搞你不开大家玩笑吗？对不对？那所以呢，但是呢，如果说提议人一阶段3000多个、4000个人，如果不满意这个领衔人，可以超过1半换他。对，不是他能够走，他不能走的，别人要换他要超过1半，这样合理嘛？但是你也不能天天去换领衔人嘛。领衔人换了被捕领衔人，你只能换1次啦，不能天天换。意思是这样。那现在跟你讲说，你只能送1件，送件1次。然后呢，你们多送了，说你配700个人不合格，我算了他300多了，因为你们本来就超过人嘛啊，所以这是一个就是换领衔人，一个就是张克进自己看到这么多人，3万人都联署了，你好意思躲起来吗？对不对？你再怎么样，你就说好吧，你说我跟这个事无关，你签个委托书给别人也可以嘛？那你否则你当初为什么同意呢？对不对？那你可以各种理由啦，对这个不满，对那个不满，这个对不起，那个对不起，但是从整个大局来讲，你现在你都不管了，杀手我不管了，不管连这个委托书都不签，这好像这也讲不过去吧？哦，再怎么也讲不过去吧？来，这个议员怎么看？来，这个采薇。我觉得当然希望这个张教授可以听到我们在这边声声呼喊啊，因为过去张教授他有提到，他最后为什么他会可能去苗栗可能躲起来。第一，他觉得整个罢免的氛围，他不乐见整个台湾社会过于撕裂。但问题是，我觉得要想一件事情啦，今天不管是罢吴思瑶或罢吴沛忆，有一个没有成功，或者是说2个都没有成功也好，你认为对整个这个社会分裂的情况、撕裂的情况会有改善吗？我觉得完全不会，只会让民进党认为他做不管是司法手段，又或者是中选会这样子歪七扭八的解释，实质造成的寒蝉效应是有效的。寒蝉效应有多夸张呢？当时候我也有跟代理人他们去这个市场，去要求大家联署等等的，很多的支持者他都很愿意来给我们支持跟加油。但是我听到最多的支持者是怎么讲的呢？他们都说，这个我可不可以拿几张回去？我回家写，因为我怕在这个公众场合写，如果摄影照到我，如果说其他的摊贩跟我不同立场的拍到我的话，知道我来联署的话，我会怕，我会被怕查水表，我会被怕被可能民进党的侧翼网军攻击，已经怕到这种程度了。所以可见现在的司法检调，现在的执政党底下的中选会已经多不被大家信任。再讲另外一个例子呢，也就是今天这个嘉义的案子，呢，完全它是还没有送件的但
但是司法检调对于嘉义的这个助理一样声押，甚至未来还有可能对于嘉义的主委，也就是王玉明委员，都有可能来进行这个约谈。可是问题来了，如果你要以伪造文书来办的话，那你要有2个条件，那就是有伪造、有变造行为，或者是足以损害于公众或他人的这个利益。问题是这个案子他就完全没有送案呢，那请问又何来有损害他人又或者是公众呢？所以现在民进党对于司法检调，用司法检调在清算在野党，是已经完全不管正当性跟合理性，完完全全只会损害自己未来在这个司法检调的公信力而已。好吧，刚刚才会讲的最新的消息是，国民党嘉义县党部的书记长，还有王玉敏，因为王玉敏是主委吧？对，王玉敏服务处的主任都被声押了哈。那王玉敏就说哈，你司法资源错置，你们搞我干嘛？检方说我们没有预设立场，要依证据而定。休息再回来。监委了啊，说呢没有公务车，我们怎么上下班了？要转3趟车了啊！是下雨啊，会迟到了哈，捷运也不方便了哈。网络就说我们平常就是这样子啊，我们也坐捷运啊，捷运每天坐那么多人哦，怎么你就不能呢哈？所以呢，他们就说啊，监察院原来哭穷哦，说没油没这个没那个，就搞了半天，你们公务车可以这样用吗？好，那陈菊因为已经病假5个月了哈。那当时我们也希望他身体赶快好了哈，但是你到底是一个监察院，你是不重要吗？那不重要就废掉算了嘛。那重要吗？重要的是院长可以5个月请病假，行政院可以吗？立法院可以吗？哦，那全序部说这合法，说2年就可以请1年呢、哦，全国公务不是只有陈菊啊，公务员都适用，但是问题陈菊不是全国公务员啊，陈菊也不是一般公务员，他是监察院院长啊。你一般的公务员没办法生病了，当然要，那你这个监察院长，对不对？韩国也可以说我生病，我请1年假不来吗？可以说全国公务员都这样吗？行政院长可以这样吗？说我这么请1年不来，副院长带，可以这样子干吗？哦，那另外呢，这个民进党说，你们是故意指陈菊，为什么现在去讲这个公务车这么巧合？哦，所以这个时间有问题哈。那这认为时机有问题了哈。那这个他们说，一个要逼宫陈菊，一个是要就罢免国民党委员。其实说实话，我第一个我说，陈菊请假5个月，可以这样子吗？我完全没有跟那个连长一起，就是你这不是很奇怪吗？怎么有人不站？怎么都李鸿钧出来讲话呢？那李鸿钧讲的话也是不三不四啊。那李鸿钧为什么讲话？他亲民党的、民进党是给亲民党一个位置，是安抚一下。就突然这陈菊不在了，他变成这个监察院的头了，他人家要讲什么？然后讲他只好说，哎呀，已经归司法了，我们是监察院不搞，那你叫他讲什么？对不对？上面也不是他，下面也不是他，哦，除了一个王美玉是以前留下来的监委，其他都是民进党监委啊。他一个副院长能做什么？好吧，这个他们搭公共车吃火锅了。吴思瑶、沈伯洋都在了啊。那沈伯洋就说：“哎呀，我只用1次啊，也没有这样。而且说我们下午是要讨论立法院的事情啊，你们这只是要转移大罢免的焦点啊。”我们看一下。前一天，徐巧芯指控监委田秋瑾也滥用公务车。不过，田秋瑾回应平面媒体时是替自己抱屈，指上下班都要自己搭车，像今天又暴雨，轿车也不便，每天要转3班捷运，走路15分钟，导致开会迟到，国事如麻。希望能尽速到监院处理公务，但这样的情况是大家希望看到的吗？这就是一种巨婴的说法嘛。那昨天也被骂翻啦，就没有公务车就不会上班了嘛。再一次的让大家看到监察委员贪婪丑恶的一面。或许就怕再开口提油交火，田秋瑾没有回应，但这由监院烧起来的公务车之乱，战场一个接着一个开。立法院的黑色公务车在路边临停，打开车门的是民进党立委吴沛忆，一个弯腰与沈伯洋确认状况，同车还有黄捷，但不只有他们，吴思瑶与蔡其昌一起走出来，随后林义景、吴秉瑞也站在外头聊天。回到照片中的地点就在西门町的知名麻辣锅店，当天有部分的民进党立委来到这用餐，而且还讨论当天周五的院会攻防焦点。随后有部分的立委在这搭乘公务车离开。立法院与这家餐厅搭车时间2点
1.3公里的距离，车程约10分钟。这是公务车合法而且完全合理的使用。我2025年就只坐过那么一次公务车，讨论院会下午的议事攻防。反击就是讨论公事，回到事发的当天上午，好温平不敢发，连委员喝水都不给。在质询台上气噗噗。1月10号中午院会还没投票，议场内已吵得不可开交。中午休息，下午开始表决限速法的复议案。一个早上耗尽体力，中午休息换一个地点讨论公事，顺便吃饭。招计程车赶到那个采取现场。如果说要明确的去规范，只要有吃饭就不行，那大家可以好好讨论。不甘示弱，被点名的立委林楚英反击立法院长韩国瑜，国民党团总召傅崐萁也搭公务车吃饭。立法院的公务车就是协助委员们在来台北开会的时候所使用的。如果韩国瑜院长认为合理或不合理，韩国瑜你应该出来说清楚。因为这样的状况不分朝野都有。摊开立法院公务车要点，在第5项其他使用上，仅记住往返超过100公里，油料费用要自行负担。立法委员的职权比较广义啊，我们原则上都是尊重委员的开车。立委职权包山包海，但公务车怎么使用，立院内规给立委诸公们很大的空间来用。蓝志涵在立法院怎么看？我觉得其实监察院田秋瑾讲这些话真的是提油救火，何不食肉糜？就是大家已经在盯着你们这个监察委员的福利有多好的时候，你竟然还出来说，哎呀，我们这个好辛苦啊，我们都要搭捷运上班，还要换车。不好意思，大家都是这样，好吗？你这样子只会造成一般的市民或者是一般的年轻朋友们的相对剥夺感。所以拜托，不要再出来提油救火了。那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下，监察院这是最近才发生的事情吗？不是哦，我们去摊开了立法院的预算报告，其实从105年开始，中间只有108年没有针对这个公务车的使用去做相关的说明，但是从105年到去年，其实每一年的立法院的预算报告都指出来，监察院的公务车编列非常的腐烂。第一个，他们的司机比监察委员的人数还要多，现在有36个司机，然后呢，他们的车至少也是36台以上，每一年都编列了非常多的钱。我记得好像是107年换了17台，然后呢，隔年又再换了2台的新车，所以监察委员不只是要做公务车，他还要做新车。然后呢，立法院呢就纠正了这件事情，说请你们不要再这样滥用公务车，因为就连行政院大家都是用轮调的，不是说1人1台车。可是大家知道吗？监察委员们是1人1台首长的专用车，这个东西完全就是违反了规定。然后再来，李鸿钧当时说什么？他第一次出来说的时候说，只是个案啊，李鸿钧只是个案，没有其他的监察委员这样做。结果后来发现啦，像是这个苏立琼、李俊毅了，李俊毅只有李俊毅这样子。然后后来发现苏立琼还有好几个监察委员也都是这么做。然后田秋瑾又跑出来提油救火，所以我们看得出来，他们其实滥用公务车都已经习惯成自然，而且呢，把这个立法院的监督完全不当一回事，告诉你说不要再浪费公帑，因为他们1年的预算支出非常非常的多，买新车花的钱也很多，驾驶跟技工的人数也都非常的多，但是反观他们的绩效如何？监察委员1年每一个人做出来的调查案件平均不到12案，这个样子的绩效，然后1人1台公务车，大家看得下去吗？来，伟生。公务车这个名字确实不太适合私用啦，就说这个大家可能会有一些不好的观感。那最主要是说，在这个使用的过程中，大家最好都是公用使用，比如说你是去开会啊，就会刊啊，那甚至是跑一些里民的一些活动也好，至少是公务，是对于人民来说是有感的，我觉得这样会比较佳啦。但是很重要的还是我们会看到，其实很多公务车，包含在立法院的任用的这个方式啊，其实它的规范其实它可能是比较不明确的。我们也常常看到很多的立委也确实是搭着公务车去做一些私人行为，不要讲民进党就好了，讲国民党也有很多，包含像柯志恩当初在选我们板桥的立委的时候，也是搭着公务车在跑各项的选举行程，叶元之搭着公务车跑这个通告去赚通告的费用，其实这些都是所谓的私人使用，所以我觉得这个要解除这个问题，最大的就是在立法院里面最好这个内规定清楚，到底哪些可用，哪些不能用，那我觉得这样才是最好的办法。其实各级政府都有公务车哈。我想利用这个机会，各级政府都把公务车使用的规矩把它讲得清清楚楚以后既然讲清楚了，就不要去碰。其实中美元首通话让我们自己深深的这个松了一口气因为最近中共大概有60-70艘的船舰在这个海上，美军大概有3个航空母舰的战斗群，包括2栖攻击舰，包括5000多个人在附近。
所以我们现在正在讨论公务车的事情，然后我们的疫情在国内6万例的这样的一个案件，然后大家还在讨论大罢免。